连续2个月来，我们看到了越来越多的人在关注这个汽车芯片短缺的问题。原先大家刚刚开始认识到它的时候呢，仅仅认为是在中国有一些厂家被迫关停了一些生产线，然后更多的人找出它的原因在哪儿。那么，汽车芯片。在全球半导体产业中，在芯片份额中，大概只占15%，就最高。那么，12英寸以上的芯片生产中，它只占5%，8英寸的占15%。那么，终归算起来，所有芯片生产中，拉平均，大概它只占10%。它本来就是一个很小众、利润很薄的这么一个份额。事实上，大家也能看到，到2021年上半年，这个问题都解决不了，很难解决它。很难解决它以后，我们看到了越来越多的国家，关于汽车生产线上缺乏汽车用的芯片，所以导致在美国、德国、日本、韩国都有生产线被迫关停。这个问题逐渐不像人们想象的那么简单了，是吧？大家就找原因啊。这2天原因找出来了。是因为川普针对中芯国际的限制导致的，那听起来可笑吧？其实不仅仅是美国的媒体在报这个东西，英国也有一些专门的报道，法广也有，日本的日经新闻。甚至就承认了，日本政府通过外交渠道向台湾要求增加汽车半导体所需要的芯片。那么，台湾这个经济部报出来的呢，是已经接到了日本、美国、德国车企通过外交途径发出的这种求援的这种要求，而且经济部专门召开了包括台积电和其他一些芯片生产厂家来解决这个问题的会议。从川普发出命令，把中芯摆到商业部实体制裁名单上的时候，高通就紧急追加了有关汽车芯片在台湾的代工量，因为它原先有很多是通过中芯国际来生产的。其实已知的汽车用的芯片，它有2个问题是大家应该关注的。第一个呢，就是这一类的芯片，它普遍都是附加值不怎么高，而且生产的设备也比较老旧，没什么利润，所以更多更先进的代工厂其实是不愿意干这个的。第二个就是由于这2年新能源汽车占的比重越来越大，而新能源汽车、电动汽车，它所需要的车载芯片是燃油车的2倍。在这种情况下，汽车芯片的需求实际上正在增加，它的比重已经不仅仅是10%左右了，
大家应该关注到另外一个点，像日本有一些企业，譬如像五十铃这样的，他连柴油发动机都不再继续花大力气去研制了，他直接进口美国的康明斯发动机。因为很多国家都开始把燃油车当作即将被淘汰的产品。那我记得2008年的时候，有一位朋友跟我谈到汽车的未来，因为他那天刚刚买了一台发现四，我跟他说，我说你现在追求的这些豪华汽车啊，最终都会成为玩具，会成为收藏品。因为未来可以预见的15年，甚至稍微长一点的时间以后，新能源汽车将替代现在的燃油车，在城市的中心所有的加油站都将被充电桩所替代。如同我们知道，在许多国家的国土上到处都有这个核电站一样，它实际上就是一个一个隐藏着的炸弹，对人类的生存它的威胁始终是存在的。那么在城市中呢，各大城市中所有的加油站加气站性质上也是一个一个的炸弹，无论是社会出现了骚乱，还是个别人报复社会，这都是轻而易举就可以利用的爆炸点。新能源所有的发展，它最终必将会产生一个趋势，燃油车将越来越少，电动车会越来越多，最终你看到的都是全电动，它可以突破一些里程的限制。因为当年电动车能跑几百公里就算很不错了，现在我们看到技术正在提升，甚至连电动车的电池也变得不再追求目前的这种形态了。相对大一点的国家，在电动车所用的电池上面正在突破目前的形态，可能有更多的不需要对稀有金属过分追求的型号即将出现在我们面前。另外在电动车电池的设计上，更多的将采用插卸式的，就是可以拆下来直接在充电站就可以更换，就如同我们原来用的手机、电脑、平板的充电器一样，新的规则正在一代一代的更新，最终几乎是通用的，或者仅限于3-4种接口。原先我们用的手机，各式各样的充电头都有，那么电子设备、摄像机，所有的轻便的装备，当你充电的时候你要有自己的专用线。现在你可以看到下一代的接口可能将汇集成一种，并且最近人们开始使用的也就2-3种接口了，你非常容易的可以找到自己的电子设备的充电方式。那么今后呢，今后电动车可能也会这样，这也就意味着整个世界对半导体器材尤其是芯片的依赖将越来越严重，尤其是像汽车芯片这样。
今天人们发现了这个问题啊，好像是低端的产品越来越不愿意去干。那中芯国际被限制以后，台湾的代工啊，其他国家的代工可能逐渐的要把这个份额拿走。我相信终归会有一天，这些设备在绝大多数国家都不将成为困难，因为它今后的需求增加了，但是它的标准正在降低，而且可以生产的替代国家会越来越多。我们看到了一个因为匆忙而造成的行政决策导致的产业配套没跟上，但是我相信这种调整一定会完成。整个世界正在被迫养成一个习惯，至少在汽车芯片这个行业中开始剥离中共的存在。那么我相信今后越来越多的国际贸易中所依赖的这些制造方会是台湾、越南、印度这样的国家。这是一个长久的趋势。我相信如果有一天中共不再有能力从世界经贸往来中源源不断地获得外汇，他们统治本国的这种独裁行政团队将失去造血机能。长远的来看，这不仅是可行的，而且对整个中国，对推动中国的变革应该也是有帮助的。好了，谢谢大家，再见。